她是最恐怖的追求者，16岁女孩因婉拒富二代的追求，惨遭泼硫酸毁容。如今12年过去了，富二代已经出狱，甚至已经过上了正常人的生活。那么受伤女孩如今怎么样了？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女孩名为周岩，出生在安徽，父母都是当地的普通工人。因为长相甜美可爱，周岩从小到大一直都是学校里的校花。2007年，周岩顺利考入了当地有名的中学，父母也将家里的全部希望都放在了这个女儿身上。在校期间，周岩不仅学习刻苦，还十分喜欢社团活动，成为了篮球啦啦队的一员。漂亮的周岩每天都会收到很多情书，她身边的追求者众多，其中就包括一位名叫陶汝坤的篮球队成员。此人家境优渥，父母都在体制内工作，而且还是不小的领导。正因为如此，陶汝坤从小就养成了骄纵的性格，目中无人，且做事极端。自从在篮球队见到周岩后，陶汝坤就对其一见钟情，随后展开热烈的追求。周岩却对他并不感冒，屡次拒绝了对方。尽管多次碰壁，但陶汝坤依旧不选择放弃，他继续给女神送花送礼物，没事就去献殷勤。很快身边的同学都得知了此事，这让周岩觉得十分难堪。为了不让陶汝坤搞出更大的动静，他在初三那年被迫接受了对方的爱意，然而马上他便后悔了，这是为何？因为终于得到了女神的芳心，陶汝坤当时格外兴奋，他总是想高调炫耀两个人的关系，根本不将校规校训放在眼里。与此同时，他的占有欲也十分的恐怖，不仅严禁女友为篮球队的其他男生加油，更不允许与他们有任何交流。见对方嚣张跋扈，做事总是不讲理，周岩越发讨厌陶汝坤。经过深思熟虑后，他终于下定决心与其分手。然而性情暴躁的陶汝坤怎能会轻易放过周岩呢？他死活都不同意分手，称自己以后一定改掉这些坏毛病，做一个合格的男友。为了挽回周岩，陶汝坤经常做一些出格的事，甚至已经到了纠缠的地步。没办法，他只好将这件事告诉父母，希望得到他们的帮助。为防止女儿受到伤害，夫妻二人决定办理转学手续，让周岩来到其他中学读书，不再与陶汝坤有任何来往。但事与愿违，对方就像是狗皮膏药一样，走到哪儿跟到哪儿，每次都会在学校门口等周岩放学，并以各种手段想要对方接受自己。因为这件事，周岩开始讨厌和害怕上学，没办法，父母只好为其办理休学手续。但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最可怕的事还在后面，得不到你就毁掉你。校花因婉拒富二代追求，被泼硫酸致毁容，凶手得到应有的惩罚了吗？在休整了整整一年后，周岩才有勇气重新步入校园，但陶汝坤依旧没有放弃纠缠，时不时出现在他的眼前。陶汝坤开始尾随周岩放学回家，甚至还靠着家人的职务之便得知了心上人父母的工作地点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软磨硬泡，周岩依旧不肯接受陶汝坤，开始变得暴躁，心想既然无法得到，那还不如直接将其毁掉。2011年9月的一天，在得知周岩父母上一班不在家后，陶汝坤决定实施报复行动。他带着事先准备好的硫酸来到周岩家敲门。周岩在听到敲门声后打开了家门，不料站在门外的陶汝坤直接将不明液体泼在他的身上，然后点燃打火机离开现场。女孩一阵惨叫，家人立即前来救火，并拨打了急救电话。虽然抢救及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周岩的脸部和颈部严重烧伤，已经到了毁容的地步。经过法院的裁定，陶汝坤最终被判处有期徒刑12年，并赔偿了受害人180万元。如今周岩已经从痛苦和黑暗中走出来，不仅有了活下去的勇气，还拥有了自己的事业和精彩的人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听了这段令人痛心的故事，大家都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留言互动，我们下期再会。